你怎么能这些折扣啊？你看这长的都扣肉里面去了，你不疼吗？哎呀，哎，我就喜欢这种刺刺挠挠疼的感觉呀。哎哎，我你能不能收敛一点啊？你没看能插我身体里边了？这都化脓了都。哎，我可不管你这，我还歪着长呢。哎，你再长了，我这肉都掉你草丛上，这大盆以后都捡起折棍儿了。哎呀呀，哎，这小玩意儿长挺别致，哎，长挺挺常见呀哈。哎，拍个照留念一下。哎，干活了干活了，别在这照了啊。大哥，我这加盖不是我肉里长了吧？你这经常修加盖，鼻头太粗了，怎么那么圆了？基本上我听不到了就。